准会紧急降息二码，引一律美股重挫，道琼指数跌785点。中央社记者尹俊杰纽约三日专电，联准会今天紧急降息两码，以防经济受武汉肺炎疫情冲击，却难以缓解投资人忧虑。美股全天大幅震荡，午盘卖压加重，道琼指数中场重挫785点，昨天创史上最大涨点的气势尽失。俗称武汉肺炎的2019年冠状病毒疾病 COVID-19 疫情严重威胁全球经济，迫使去年三度降息的联邦准备理事会 Fed 再度出手，无预警宣布调降基准利率两码，0.5个百分点，2008年全球金融海啸爆发以来首度紧急降息。受联准会降息激励，道琼工业指数一度翻红，晋扬于380点，随后掉头向下，中场重挫785.91点，跌幅2.94%，收在25917.41点。标准普尔500指数下挫86.86点，跌幅2.81%，收在3003.37点。以科技股为主的纳斯达克综合指数下跌268.08点，跌幅2.99%，收在8684.09点。美股多空交战，道琼指数盘中最高与最低点相差1378点，与标普500指数都是9个交易日来第八度收黑。股市卖压沉重，投资人为求避险再度涌向相对稳当的政府债券。美国10年期公债价格上涨，殖利率首度跌破1%，再创历史新低。标普500指数11大类股中，金融与科技股表现最糟，跌幅都超过3.7%。由于美债殖利率降低，恐压缩银行业获利空间，美国银行 BOFA 股价大跌5.5%。花旗集团 Citigroup 与摩根大通 JP Morgan Chase 跌幅都超过3.7%。苹果公司 Apple 股价下挫3.2%，为延续昨天飙涨9.3%的气势，其他指标科技股同病相怜，脸书 Facebook 股价大跌5.4%，微软 Microsoft 与 Google 母公司 Alphabet 跌幅分别达4.8%、3.5%。费城半导体指数重挫3.41%，台积电美国存托凭证 ADR 跌幅接近2%。随着武汉肺炎疫情蔓延全球，美股近期震荡剧烈，三大指数上周跌幅都超过10%，创全球金融海啸爆发以来最糟表现。随着联准会降息预期升温，美股昨天强势反弹，道琼指数飙涨1293点，创史上最大单日涨点。七大工业国集团 G7 财政部长与央行总裁誓言运用一切适当政策工具防范武汉肺炎对经济形成的风险，但未拿出实际行动，令投资人失望，导致美股今天早盘走势低迷。联准会宣布降息后，大盘短暂翻红，随后在平盘附近游走。联准会主席鲍尔 Jerome Powell 美东时间上午11时召开记者会后，美股卖压逐渐加重。鲍尔坦言，联准会主掌货币政策，降息无法降低病毒感染率，也没办法修补破碎的供应链，但官员仍选择出手，为经济提供更多支撑。他强调，美国经济基本面依旧稳健，但武汉肺炎疫情与相关防疫措施将影响景气一段时间。